欢迎回到科技3分钟。如同标题，微软宣布 Microsoft 365教育版在2024年2月到8月开始，所有的学校免费基本空间，每一间总共会改为 100TB。这项措施就如同2021年 Google 教育版账号的养套杀做法，有哪些需要注意？还有资料下一站要去哪？一起来听听。这个消息是在8月的时候公布的，调整的对象是针对各级学校的用户服务，涵盖影响的是 Office 365旗下 Word、Excel、PowerPoint、Teams 线上版的软体，这些都会占用到储存空间的配额，不管是存放在 OneDrive、SharePoint 或是 Exchange， 最多只能共享 100TB 的储存空间。面对用户的空间容量可能会降到 10GB 到 25GB 不等，甚至毕业生的账号将不再提供服务。在剩下不到半年的时间里，云端资料又必须再一次大风吹，踏上搬家的旅途。至于资料下一站要去哪，微软也给了几个解决方案。第一个就是订阅制，把原来的账号透过付费的方式扩增容量，但是离职或是毕业以后，账号还是会被收回去哦，所以档案一样还是会遭到删除。第二个就是学术账号移转到新的微软私人账号，可以使用 Microsoft Mover， 好处就是不用再把档案下载到电脑，然后再重新上传到新的账号。但是扩充容量还是必须要透过订阅制才能达成。第三个是打包离开到其他的平台或是自己在家或是公司建立 NAS。当然你也可以重新选择平台的时候，不妨参考以下几点。如果你是常在外面对于上传或是下载速度有要求的使用者，目前传输速度最快的就是 Google 的云端硬碟，还有 OneDrive， 还有 Dropbox， 因为他们在台湾都有设立或是租用电信的线路，所以在全时段都蛮稳定的。那再来就是大家最在意的储存空间。过去2012年到2014年左右，云端硬碟品牌商为了要宣传自己，还有冲市占率，所以大多会主打大容量来抢客。那过去这些国际厂商呢，也不敌使用者疯狂的上传资料，导致伺服器的成本支出提高，在不堪亏损的情况下呢，纷纷祭出限容量或是限传输速度的政策。那几家老牌的云端服务供应商，安全信赖可靠的，目前只剩下 Mega， 它的免费版也只剩下 20GB， 而且传输的速度还会有配额的限制这个部分也要注意一下。如果你是要求大容量空间的，目前还有维持 1TB 的只有 TerraBox， 它是由百度日本旗下公司 Popin 经营，后续改由云服务的FlexTech 继续营运那建议放一些比较不重要的档案就好。接着我们要来回顾一下过去微软在云端硬碟上面的耕耘早在2015年，微软推出了 Office A1 的 Plus 计划，它当初是希望能够将档案或是文件上传到云端，加速资料共享还有协作的普及性，同时又能增加产品市占率所以当初在市场上面推出了教育版，为的就是要跟 Google 的Workspace for Education 去抗衡那当初也提供老师和学生免费的 Office 订阅，每个使用者可以获得 1TB 的储存空间，还有 30GB 的 Outlook 容量。那随着2021年2月20号 Google 的教育版公布，各学校原本的无线空间将改为 100TB 的储存空间。这个时候呢，又加上2021年的6月 Google 相簿取消了高画质相片的免费无线空间，所以也变相开始限缩账号的容量还有用户的权益。那外界就开始揣测，其实在微软的官网上面 A1 的免费版项目里面也开始加注了一行无履约保证。什么是无履约保证？它的白话意思就是微软可能会收回现有的福利，而且没有绝对的时间。时隔不到3年，微软就大刀阔斧开始对于教育版的账号动手。那这一次进行的变革主要原因有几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分享档案面临到资料外泄的风险
第二个是降低对于环境的影响，因为有数据显示，有超过一半以上的档案没有任何的实际作用，放在云端当中只会读取一次，不会再加以编辑或是查看，那也被称为暗数据。那储存在这类的暗数据当中，除了会占用伺服器的空间，还会导致耗电量的增加。根据世界经济论坛报告指出，也表示光是在2020年排放的温室气体量整体就占了全球的 4%。Shift Network 的分析预测，就到了2040年，运算排放将会超过全球排放量的 14%。所以回到了这个我们的结论就来看到这一波云端厂商对于资料政策的调整之后呢，是有效的能够管理现有的云端资源，可以清楚的知道每个单位的运用，相对也会影响整个生态系从免费走向到付费，无限量改成限量的一个政策那另外用户的部分也会改变对于储存资料的习惯以及方式，让使用者想到未来要上传资料必须要付费去订阅制的方案，根据自己的需求选择合适的储存空间还有计费方式，像是 Google One、iCloud、Microsoft 365。那喜欢哪一个平台，欢迎底下留言。近期我也会在个人的 YouTube 频道分享如何用 Pixel 手机就可以完成无限量上传影片还有照片到 Google 相簿的功能，敬请期待。以上就是今天的节目内容，喜欢欢迎按赞订阅并分享。我是吴彦凯，我们下次再见，拜拜。